要进入庭院内部，需要经过一个巨大的美食研究所，世上有30%的美食食材都产自于这里。阿鲁他们来这里要先见一下所长，那是排在会长、副会长之后的第3号人物。动画省略了小松、阿鲁进入实验室消毒的过程。地下实验室里都是小松没见过的动物。阿鲁说，他们也被称为受拘束的动物，属于灭绝物种的克隆体以及混合杂交的新品种。虽然名义上是为了研究和保护，但于伦理上说不过去，所以这里是属于高度机密的地方。此时，有只肌肉蟹突然跑出来，所长曼沙姆用怒气将其吓回笼子。漫画里，曼沙姆则是用了一招煎锅拳。曼沙姆非常喜欢喝酒，由于他的名字日文发音和帅一样，所以每次有人叫他名字，他都会问：“你是在说我很帅吗？”曼沙姆在跟阿鲁说了欢迎回来之后，就交代了这次委托的另一个目的。原来美食会的下一个目标也是利卡尔猛犸象，那是一个为了占据食材会不择手段的组织，所以 IGO 要在他们之前获得宝石之肉。讲到这里，外面传来了一阵欢呼声，美食竞技场的比赛开始了。乐场赛事妖精巨人对战凯拉巨鳄，剧情在这里侧面表达了 IGO 的影响力。IGO 原本是联合国收集美食食材的一个机构，现在独立成一个巨大的国际机构。这个美食竞技场可以算是 IGO 加盟国的 VIP 专属娱乐场所，各国重要人士与富翁都想来这里看比赛，同时这里也会开设赌局。曼沙姆还解释说 ，IGO 在这里赢的钱会转给其他贫穷的国家。对了，蒂娜因为觉察这里有新闻，所以也来了。在妖精巨人打败凯拉巨鳄之后，当天的动物混战正式开始。登场的是捕猎等级17的象龙兽，捕猎等级13的剑齿海豹，捕猎等级10的隐背巨猿，这个好像没有很强。捕猎等级15的冠鸟凯洛鲁多，还有捕猎等级无法测定的战斗狼。传说太古时期有只长50米、重100公吨的草食兽迪斯格尔，他们会吃光大陆上的所有绿植，所经之处堪比世界末日。直到他们跨海来到一个叫绿色乐园的地方，所有的迪斯格尔被一只动物消灭了，那是太古时期一只年轻的战斗狼。如今 IGO 在那个地方采集到了战斗狼的 DNA， 他们成功克隆出了一只战斗狼。这只远古大陆的王者霸气依旧，现在还差恶魔大蛇没有上。而此时在猛兽休息室里，驯猛兽师灵正苦于机器出了问题。说明下，灵是阿鲁的迷妹，只要看到阿鲁，灵就会有些害羞和不知所措。随后，失控的机器向场内喷出大量战斗香水，这是从战斗岛的战斗花上提取的，主要作用就是提高身体的兴奋度。令人意外的是，面对攻击，战斗狼竟然不为所动。当得知这只战斗狼是雌性时，阿鲁直接冲进场内帮忙。观众看到阿鲁进场十分兴奋，他是用5连钉拳集中型打破了厚达2.5米的超强化玻璃禁区的。眼看2连钉拳对剑齿海豹效果不大，阿鲁就使出了威吓。场上只有战斗狼不为所动，因为他根本就没有战斗的意思。阿鲁从战斗狼身上闻到了雌性荷尔蒙的味道，这只战斗狼马上就要生了。在他躺下去之后，阿鲁让曼沙姆终止比赛，偷袭的银背被阿鲁一拳搞定，但因为灵的再次操作失误，漫画失误是没有那么多啦。场内涌入了更多的战斗香水，于是灵准备亲自上场。不过还没登场的恶魔大蛇出了点情况。回到场上，阿鲁推测或许战斗狼会无性繁殖，他打算保护战斗狼生崽。在将象龙兽丢向玻璃罩的破孔之后，阿鲁用5连钉拳直接打碎玻璃罩，那些碎片是他送出的祝福的烟火，庆祝刚刚诞生的一只小战斗狼。阿鲁欢迎他来到这个美食的时代。曼沙姆随后也下场帮忙，他这时又提了一嘴，难道生崽和美食细胞有关？他还说阿鲁实力增强应该是吃了不少好东西。此时蒂娜冲进场内，她记录下了只有在生崽这一天才会体现出异常慈爱的战斗狼的画面。另一边，灵搞不定发狂的恶魔大蛇，他直接冲进场内干掉了3只动物。由于他的再生能力出色，阿鲁暂时拿他也没有办法。小松这边已经是见怪不怪了，反正每次跟阿鲁冒险遗书都要写好。现场的其他观众都在全力逃跑，唯有罗特共和国的总统纹丝不动。曼沙姆好心过去劝他赶紧离开，结果却被一拳贯穿了身体。动画漫画贯穿的位置有点不大一样，曼沙姆很快就回了一记煎锅拳。场内的镭射炮已经瞄准那个敌人，但曼沙姆示意他们先待命。这里要说明下，研究所当下先查了那个总统的各项脸部特征和指纹，全都对得上之后，有人要查美食 ID， 这里就引入了一个美食 ID 的概念，相当于是完美记录一个人的饮食习惯，辨识的精确度堪比 DNA 检测。由于这个数据属于高级机密，所以漫画在引入这个概念之后就没有查了，动画则变成可以先查再申请，但查与不查其实对剧情没有影响。那个总统是 GT 机器人假扮的，和阿鲁在洞窟遇到的不大一样。